接下来紧接下一场是由那个陈信义 HiChain 来帮我们带来一个介绍。那 HiChain 他其实在那个 Open Source 的那个社群也算是蛮活跃的，常常出没在各个那个社群的活动跟研讨会。他同时也是一些 Open Source Project 的贡献者，像他之前是 Debian 的，就是 Debian 这个 Linux Distribution 的 Contributor。那在2012年的时候，他也曾经是那个 PyCon Japan 的 Speaker。对，那除此之外，像有一个有一些 open source project， 像 LiveScript， 哦，他也是作者这样。那跟刚刚的那个 Johnny 一样，他同时也是 G0B 这个社群活动的 member。好，那我们今天 HiChain 他要讲的题目是那个 Python to LiveScript。那我不知道大家应该多少知道说 LiveScript 它算是那个一个。就是可以变译成 JavaScript 的一个中介语言这样子，好，那类似的东西还有像 CoffeeScript 这些东西。那今天我们这边是 PyCon 嘛，那为什么会提到 LiveScript 呢？那等一下大家可以看 HiChain 怎么样去解释这两个之间的相同或者相异的地方。然后在 HiChain 还在那个准备那个电脑设备前呢，啊，跟大家提醒一些事项，就是我们这边，我看应该还好了。会议室里面大家记得不要吃东西，这样。然后，这两天的活动当中啊，关于用餐的部分，我们早餐只有第一天有提供哦，第二天没有。那午餐的时间就是从中午12点开始。那如果大家有，其实大家上，因为等一下就要吃饭哦，没有还有一场，没有这场结束还没吃饭。对，那只是先提醒大家，到时候那个领取便当的地点啊，在那个4楼、3楼都有。那3楼就是在那个，就是在后方的部分，4楼在交易厅，还有从后面这边出去的地方。那至于那个，今天下午应该是有那个茶点的部分，那明天是在早上。然后除此之外，我们还有一些活动，像是赞助商的 show time 跟 job fair， 等一下会再跟大家介绍一下。好，那。HiChain 他应该准备好，我们就掌声鼓励欢迎 HiChain， 把时间交给他。大家好，我叫 HiChain。 那我今天要介绍的题目是 Python to LiveScript。 那这个不是讲写 Python 然后 compile 成 LiveScript， 而是以一个 Python programmer 的观点去看，说如果你想要开始写 LiveScript 的话，你可能会遇到一些什么点的，就什么障壁需要去克服的。就是基本上这个演讲可能会提醒一些你怎样去把一些 Python 常见的Indians 转换成 LiveScript 的写法。那因为我本身是个乳蛇，所以我写 Python 蛮正常的。那我在加入那个 GME 的时候开始学 LiveScript， 那基本上因为西我高的关系，所以蛮多的 GME project 都用 LiveScript 在写。那因为现在就是 JavaScript 就到多次嘛，写 browser 写 backend， 那因为 worst is best， 所以他应该最后会入了整个 coding 的世界。那不管怎么说，你如果要开始写 web， 你最后还是要写 JavaScript。 那 JavaScript 它有一些非常让人头疼的特点，所以就很多人开始想说是不是可以写一些 meta language， 然后去避开那些痛苦的方式，然后可以比较快乐的 coding。 那 LiveScript 它有比较简洁一致的 syntax， 然后它会避开你写 JavaScript 的就是不好的地方。那因为 JavaScript 本身是 prototype based 的 language， 那很多人在想要写 class 的时候，因为大部分的 OOP 的观念都是 class based 的，所以他们都会看有很多方式去模拟。那 LiveScript 本身它有一些内建的 syntax sugar 去帮你做这件事情。那 LiveScript 的作者本身
它在这个语言里面塞了很多 functional programming 的概念。所以如果你有很多你有学过 FP 的 language， 像是 Haskell、OKM 或 SL 或是这一类有 type system 的语言的话，你会比较好切入它那些资源的 FP features。但是你如果把它，但是你都不用那一些特性，也是可以去写的。那这是 LiveScript 的官方网站，那大家其实可以直接上网去找，它有一个线上的编译器可以让你使用。然后原本的 JavaScript 的名字其实是叫 LiveScript， 然后后来被就坏辗转就变了一个名字。那现在就是这个名字取得跟那以前一样，就是有点是想要我不知道怎么讲，就是让它变得更正常一点。OK， 那这边有一个图表是比较常见的就是说 JavaScript 的 meta language 它的一些融合的特性。那 JavaScript 加 Ruby 它就会变 CoffeeScript。请问在场有人写过 CoffeeScript 可以举个手吗？还蛮多的。OK， 那 CoffeeScript 再加上 Perl 就会变 Coco。请问有写过 Coco 的举手？那 Coco 再加上 Haskell 的话，就会变 LiveScript。请问有写过 Haskell 的可以举手吗？这就比较少了一点。那有写过 LiveScript 的可以举手吗？还是有。OK， 那所以这些语言就是大家就是看。别人哪边好就拿抄过来，然后哪边不好就踢掉。那就是说大家的语言最后都会融合得非常的像。所以那不过 Haskell 是个例外，我有个朋友他就是说这世界他觉得就两种语言，一种是 Haskell 跟非 Haskell 类的。OK， 那现在讲一下 JavaScript 跳到 LiveScript 它会带来什么好处。那上面这个是 JavaScript。OK， 上面是 JavaScript， 那下面是 LiveScript。那一开始我们，它的那个就是 elements function 的话，你可以用一个那个右箭头的符号去表示就可以了。也就是说，右箭头的左边是 function arguments 的定义区，然后右边的话是 function body。那所以你那个 function 括号，然后就可以直接去掉，然后大括号那个 block 也可以去掉。LiveScript 是用那个缩排来表现 block， 然后你可以用一个波浪符号去做 bound 的 call。那什么是 bound call？ 因为你在 JavaScript 它的历史是 dynamic scope， 所以它的历史绑定的物件会依据你不同 function 的那个。的区域，它会绑到不同的地方，所以你一般来说，你在 JavaScript 里面，你需要去做一个重新复制，比如说把 list 把它复制到 lat， 这样你的那个 lat 在下一层的那个 function call 里面，你才会取到上一层的那个真正的 list。那你可以用 bound call 来做这件事情，所以你就可以让那个 list 绑在正确的物件上，就是说你期望值。那像 Python 的话，你就不用考虑这件事情，因为它是类似 call scope。OK， 那历史因为太长了，所以它可以直接用那个小老鼠把它缩写掉。那你等一下会看到很多奇奇怪怪的符号，那就是因为这一票人他们会喜欢用很多 syntax sugar 去加速一些 coding 的那个速度。然后那个你如果 function 在执行的时候不带任何参数的话，你就可以用惊叹号去执行。那你可以把它想成是一个就是直接 evaluate 的动作。OK， 请问这样会不会跳太快？然后这样说下去以后呢，它的 single quote 的话，你可以用一个反斜线去把它做坏，所以你在打字的时候，你就不用去按 shift 去压那个 quote。在 LiveScript 有很多这种特别的。算是隐规则啦，就是说如果你可以只压一个字，就不要压两个字去达到
某个 你想要的结果，所以它这个反斜线就是直接宣告后面的字源全部都是直穿，直到遇到空白或者其他的特殊 keyword。那在自串用反斜线替换以后，还可以使用 backcall， 因为在 JavaScript 的世界里面，你的那个 callback 会超级多。那你当你在做非同步或甚至是同步的时候啊，你会有很就是会有一个很深的槽状的结构。那在 LiveScript 它有一个 backcall 的资源，我等一下后面会比较详细的解释。那这边只是告诉大家说，你如果用 backcall 的话，你就可以把那个缩排的过的那个状态给去掉。那个 bound call 也可以使用 backcall， 所以就会把整个刚才那个整个长很长的 JavaScript 缩成剩四排，所以这压缩率是蛮高的。所以如果你想要写 JavaScript， 但是不想要打那一些大括号什么有的没的话，这个语言是蛮值得投资花时间的。OK， 那因为 LiveScript 它本身是它其实就是 compile 成 JavaScript 的，所以当你是写 Node.js 的话，就是其实你的 Page Manager 就是 npm， 那 Python 的话就是 PyPy。那你在 LiveScript 可以直接去 call Node.js 的 module， 因为你的 LiveScript 最后是 compile 成 JavaScript 的，所以你 JavaScript 当然可以直接 call JavaScript 的那个 module。 那同样的那个 Node.js 的 module 也可以去 call LiveScript compile 出来的 JavaScript 的 call， 所以这个就可以直接互用。那在 import module 的部分， Python 它是用 import OS， 那在 LiveScript 它是用 require 然后惊叹号 OS。 那刚才我有提到那个惊叹号是就是直接做那个，就是说这是有一个特殊的动作，就是一般来说你在 require 一个新的 module， 就在 JavaScript 或者在 LiveScript 里面，你都是先给它一个 variable， 然后再去 include 后面的那个 module 的 JavaScript call。 那用一个惊叹的话，它就可以直接帮你把它做自动复制。那LiveScript 它也有资源，就是你只从单一个 module import 特定的 nest， 就是说 variable 或者是 function。 那它也有资源，就是相对位置的 import， 就是说你是根据你当前这个 file 的位置去 import 的别的档案。那 LiveScript 跟 Python 一样，都有那个子译器可以让你去操作一些，就是说我们在学一个语言的话，最好有一个 repo 可以去互动，然后我们去了解这个语言的特性。那像 Haskell、Ricky 的 SNL， 他们都有提供 interpreter。那这种像如果有这种interpreter 的话，就是学比较快。但是 LiveScript 的 interpreter 没有 Python 的那么 powerful。举个例来说，它基本上就是帮你去执行你写的 expression 而已，它没有像 Python， 它可以帮你做自动补齐啊，或者是这要再来再讲到另外一个点，就是说 JavaScript 它的物件反射性比较差，所以像在 Python 里面的话，你只要取到一个物件，很容易去推得它的 class 是什么，它的 parent 是什么，或者是说它这个物件要怎么用，因为你可以直接打 help。 那一般来说，我在 Python 的 interpreter 里面要去了解一个物件或者是一个function怎么用的话，我会先就是了解一个物件或者一个 module， 它里面有哪些可以用的 function call 或是 class name， 我都会用打 dir， 就可以去观察说，这个 module object 或者是 any object 它有哪些 attribute 可以使用。那在 LiveScript 的话，你可以用 object 点 keys 来取代。OK， 那大家如果看到现在有留意的话，会发现我在 LiveScript 在做执行的，就是做 function 就是 call function 的时候，我是没有带括号的，因为那个括号可以直接省略。在这边是 follow 那个很多 functional programming 语言的习惯，就是它 function call 就看它的那个 apply 的那个顺序，它不会去看它的括号。OK。那
另外一个 常在 interpreter 里面用的是 help， 在 Python 的话，你可以打 help， 然后那个物件就可以看到那个它这个物件的说明。那你也可以用 pydoc 这个 command 去取得这个模组的描述。但在 LiveScript 我目前应该说，或者是 JavaScript 的环境，我还没有看到有这样的 tool。那这个是比较不方便的地方。那 LiveScript 它的物件模型基本上应该是跟 JavaScript 的一样，但是它有在上面再包一层 class 的一个系统，后面会提到。那如果想要知道 Python 的物件模型跟 JavaScript 的有哪些差别，我可以看一下我2012年的一个 talk， 有大概介绍一下。那接下来会谈到一些基本的 type， 比如说像 list， 在 Python 跟 LiveScript 里面，你要建 list， 其实语法是一致的，但是 LiveScript 它有提供另外一种 notation， 就是另外一种标示符式，就是树状的标示符式。如果你的槽状 list 非常的复杂的话，我会比较建议你用这种模式去标。那要留意的是，它那个新字号后面要加一个 space， 否则会 compile error。那你要去 assess 某一个元素的话，其实第一跟在第一行的话，就是 Python 跟 LiveScript 一模一样，就是中括号然后 index。但是因为我刚好提过，你如果要打中括号，你就要加一个 shift， 那这太累赘了，所以在 LiveScript 提供打一个逗点在这个零。那以此类推，第三个是取第三个元素就是三四这个阵列里面的第一个元素就是三。那在 Python 里面，我们有一个 dictionary 的 type， 就是 key value 的 pair。那如果在 JavaScript 或 LiveScript 里面你要模拟的话，因为它没有这样子的，就是这样的型别，那你可以用 object 去模拟它，就是完全是一模一样的就是 syntax， 在像上面这个，看不到游标，就是像这个上面这个禁止物啊，然后 gender mail 啊，然后 membership， 这个是一个 dictionary 的宣告。那但是在 LiveScript 的话，它就是一个物件的宣告，因为我刚才提过 JavaScript。它是 prototype based 的，所以他们如果要一个物件的话，就直接产生出来，它不需要一个 class 去先定义 class 再产生物件。那在 LiveScript 里面，它的 quote 就是 keyword 的 quote 是可以不需要的。OK， 那但是它还有另外一个比较更好的表示方式，就是利用这个树状结构。就是你一个就等于下面一个缩排，其实这是一个 do block， 但是 do 那个 do keyword 可以直接省略。那上面这是一个 dictionary， 然后米字号这边下面就是说这个 membership 下是一个 list， 就是那个标示方式，就是刚才提过那个 list 的那个树状标示方式。那要取那个。里面的某一个元素也是一样，就是一个中括号，然后再加上 keyword 的名，就是再加上 keyword。那 A 那个中括号 A 就是取keyword A 的元素，那中括号可以直接用点来替代。OK， 那我们在 Python 里面常常做 unpacking function arguments， 在这边的话，上面是 Python 的写法，就是说。你的 function arguments 如果传进的话，你可以先让它ARG1 是当就是取第一个值，那米字号就是一个米字号后面 ARGS 就是取剩下的。那在 LiveScript 的话，它的米字号就是用点点点，所以上下两个结果一模一样，但是差别的地方就是在于你的米字号换成那个三个点。OK。那同样的动作在 unpacking function keyword arguments 也是一样，上面是 Python 的写法，就是两个新字号，然后 kwrgs。这个意思就是说你一个 function 传进来收到的 arguments， 它如果是一个
key， 就是说它在传的时候是 k 等于一 ，k 等于二的时候，你这样传进来，像下面的写法，它就会直接把它转成一个 dictionary， 然后就可以拿到一个当下的，就是说你可以去操作那个参数。那在 LiveScript 的方式也是一样，它就是你先写一个大括号，然后 k1 k2， 那它这样传进来的值，这个 k1 就会被丢到那个 k1， 这个 k2 就会丢到那个 k2， 那冒号后面这个 kwrg 就是整个丢进来的那个 object， 在 LiveScript 我会称 object， 但是在 Python 里面我就称 dictionary。这里要注意的一个地方是在 LiveScript 你没有办法直接只单纯像 Python 那样就是取得一个完整的 KWARGS， 你必须要可能就是先写一个 K1， 然后后面一个冒号 KWARGS， 但是那个 K1 不要用。 OK， Unpacking 讲完以后我们接下来讲 Packing。 Packing 就是指说你假设一个 function 它有三个参数是 x、y、z， 那你在 call 这个 function 的时候 ，call my function 的时候，你一个 list 要直接把它传进去的话，你就是用一个新字号把它给转换成那样的格式。那在 LiveScript 的话，你也可以做相同的事情，就是刚才提到的那个三个点。那同样 keyword 的 arguments 也可以这样做，在Python 里面就是用两个新字号，然后把它给传进去。那你传进去的 dictionary， 它会依据你 keyword 的那个名字去复制到对应的那个参数名。所以你在my function 这个 function 里面，你的 x 就可以拿到上面这个 dictionary 的 x 的值。那在 LiveScript 的话，你就是传一个 object 进去，然后它也是一样，就是会个别赋值。因为这个做法我自己是还蛮常做的，所以我当时在跳去 LiveScript 的时候，我就是会很习惯想要用到这个。因为当你要写一些 decorator 或者写一些helper function 的时候，你会需要对那个 function arguments 做一些操作。那再来是 destructing 的，就是你赋值的时候，你可以直接去做分别赋值。像 Python 里面的话，你是一个 list， 你可以直接把一赋值到 first， 然后二赋值到 second。那下面这个是 LiveScript 的写法，它有一个这边少一个那个中括号。就是中括号一图五，它的意思是说产生一个从一到五的一个阵列，那这个一到五的阵列可以直接赋值到左边，它的 head 就是取它的头，然后那个点点点 tail 就是取它的尾。为什么会有这种写法？是因为当你要写递回的时候，你会需要这个你要取头取尾的这个动作，然后它这个就直接是内嵌语法。哇，糟糕，好像讲不太完。那 list 可以这样赋值的话，那个 object 也可以这样赋值。像这个上面第一行是那个 name 是东东嘛，然后 label 是人才，然后它的 work 是被打。那它的赋值，它可以就是 destructing 出去的话，就是 name 左边的那个 variable 的 name 就东东。那它 LiveScript 同时也支援，就是说你槽状赋值，就是说你左边的那个变数你可以写槽状的，那它就会放到个别对应的那个 variable 里面。那在 function 的那个 arguments 你也可以做这个动作，就是说你 function 收到的参数你可以用同样的方式去把它做个别赋值。这个地方是 follow 像 Haskell 或 SNL 那个方式。那在上面的话，就是你传进来是一个 object， 然后有 x、
y 力这三个 keyword， 那传进来它就是分别赋值到 x y 力这变数。那Python 跟 LiveScript 它同样都有那个 list comprehension， 那这写法都大同小异，所以就是就这边不用太注意什么东西，但是在那个 dictionary 的这个地方就有地方需要注意的，需要注意的地方是这个地方，它的那个最后产生的 key value pair， 它的那个语法是有点不太一样，是要用中括号，有点像 list 的宣告模式。OK， 然后我再跳到 JavaScript 的环境，就是说我开始写那个用 LiveScript 去写 IO handler 的时候，我比较不习惯的地方是，当我在 Python 里面写的时候，我在读档，我是这样写，就是开启一个档案，用 with 的方式开启一个档案，然后就直接把那个里面的 content 读出来，然后如果档案不存在的话，就一个 exception 去把它 catch 起来。所以，但是换到 LiveScript 的时候，就会因为它的那个读档的那个 function， 它是一个，就是说它有一个 callback 的机制，就是说它必须要等你档案读起来之后，你才可以执行接下来的动作。所以你在写那个读档的function的时候，你是第一个是档名，然后后面是写档案读取完成以后，接下来的你要做的事情。没有游标。那像这个地方的话，就是下面是intra of 是我自己写的function，然后禁止物是就是第一个 name 的那个名字，后面就接一个 callback， 然后这个 callback 它的参数就是一个 memo， 然后它做的事情在 function body 里面就是把那个 memo 的字串给读出来，那这个 callback 会被 pass 到那个 fs 点 read file 那个callback 的下面，就是说你 read file 读完了以后，它会跑后面这个 callback， 就是 animus 的 function， 然后你读完了以后呢，先看一下这个读档有没有正确，如果正确的话它就去执行那个档的那个 function， 如果没有的话它就把 error 给印出来。那这样的写法你如果写太多层的话，它就会非常的难以阅读，而这里有比较明显的，就把它标出来，就是说，这蓝色 block 里面就是 callback one， 然后下面就是 callback two。那刚才我有提过 backcall 这个东西，在 LiveScript 它有资源，就是你可以用这个方式去把那个缩排的方式给去掉。那这是刚才的 callback one， 就可以用那个 backcall 方式把那个缩排给去掉，然后 callback two 也可以把那个缩排给去掉。OK， 那在你如果大家写 JavaScript 的话，会常遇到就是有一个 term 叫做 callback hair， 就是说你一直在用 callback 去读东西的，就是去处理 IO 的时候，它就会很多层，它会非常深。那用那个 backcall 的话，就可以去掉。刚才那个就是说上面那个缩排就可以变得比较 flat， 然后接下来稍微带一下 LiveScript class， 但是我其实写 LiveScript 的话很少在写 class， 都直接用 function 或是加 closure。这个是 Python 的写法，然后我们如果要 call parent 的 method 的话，就用 super， 然后你可以就它第一个参数是这个 type， 然后后面是这个 instance。 在 LiveScript 的话它也有 super， 那因为 JavaScript 它只能够继承一个 parent， 所以你不用指定它到底是要 call 哪个 parent 的 method。 OK， 那总结一下 super 的话，前面的 type 是就是 super 的话前面是你自己本身的 type， 后面是那个你那 class instance 出来的那个
就是你那个 class 产生出来的物件，这样它会去 call 到上面的，就会取得它的 parent 的物件。然后在 LiveScript 的 super 的话，它会自己找到对应的function，所以你不用给它那个名字。然后如果你要把参数传下去的话，你就是用点点点直接把它 pass 输入过去。OK， 那 LiveScript 的 class 也有直接支援那个 missin， 那这边就不多讲。那除了这以外，它这边是这边的程式码基本上就跟 Haskell 一模一样，它有很多就是很多特性这边没有提到，但是大家可以直接去多多研究，甚至是像这个就是说用两个点的话，就代表你执行完一个function，但是它会 return 出这个物件本身的 reference， 所以你可以直接做。就是可以一直用那个 chain back chain 的方式去直接做操作。OK， 那结论就是说，当我开始从一个 Python programmer 跳变成一个 LiveScript 的 programmer 的时候，我第一个动作是必须要先把脑袋转换，就是说我写 code 的方式会用到很多 callbacks， 然后 exception 反而变少了。然后如果你喜欢写 functional 的话，你可以用那个。它有一个 module， 里面有资源多 functional tools， 像 map、filter、folder 的东西。然后 LiveScript 目前没有 debug， 所以如果你要写的话，你必须要认真写你的 testing。那 TDD 还是很重要的。然后最后就是说，即便你的 LiveScript code 是正常的，但是你有时候还是要去检查一下你 compile 出来的 JavaScript， 因为它有时候 compile 会不正常。OK， 那请问有没有人有问题 ？OK， 那我们因为时间有限的关系，那所以我们可能要进入下一个议程。那如果大家对刚刚 HiTrain 讲的东西有兴趣的话，他等一下应该还会在这边，大家可以。